要不我霸王硬上？签？我签。不行不行，还是小鸟依人吧。哥哥哥哥，你签吗？签。算了，豁出去了。喂，默然，我已经知道你的秘密了，明天来见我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正好在这附近，你表不是坏了吗？给你新买了一块，给你戴上。好。谢谢。你知道什么了？你跟霍金言不是真情侣啊？什么意思？真情侣是不需要契约来约束两人关系的。说吧，怎么回事？是，我承认，我和霍金言是假的。跟他分手？不可能。那你是希望这份契约出现在股东大会上吗？到那个时候，雨妮就不属于你了。雨妮是我父母多年的心愿，我不会放手的。那霍敬言呢？如果我爸知道你一直在骗他，他是不会放过霍敬言的。你不许动他。我动不动他取决于你。好，我答应你，我会和霍敬言分手。好。空的，竟然炸我！那霍敬言呢？如果我爸知道你一直在骗他，他是不会放过霍敬言的。所以你的新手表不合适吗？原来的戴习惯了，你之前说续约的事，不必了。还有什么别的事儿吗？公司在巴黎给我找了一份新的代言，我今晚就要走了。挺好的。我今晚有一个重要的视频会议，就不送你了。
霍金爷，霍金爷，你回来了吗？他真的走了，不会再回来了。你的声音在我耳心轻轻地又浮现。我刚走的太着急，忘了给你家里钥匙。我曾经那些经受一时的海枯石烂，我可以在你身边，直到你想起我的那天。